看得还挺认真呢。怎么样？觉得有用吗？你还记得那个刘一德吗？没想到他真的这么厉害。你看，这是他专访。他以前是个纺纱工啊。哎，纺纱工还有男的？我也今天才听说，这上面写的说他原来工厂倒闭了，他就没活干，后来去缝纫店当小工，结果就一步一步变成了今天的时尚教父。哇塞，这人简直太传奇了。所以说，英雄不问出处，古人的话还是有道理的。哎，虽然那天在宴会上我心里特别难受，但其实那天我收获特别大。你看宴会上的所有人穿的那个衣服，那个剪裁和质地，那绝对不是大马路上就能随便看见的。看完他们的衣服，再看看我自己这堆衣服，就跟破烂没什么两样。那怎么能这么比呢？你和刘一德面对的客户群体是不一样的，所以设计出来的东西当然不一样了。哎，你少安慰我。哎，对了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你也可以去报一个服装设计班什么之类的？那个要花很多钱吧？不是，你先别想钱的问题。我是觉得啊，如果你对这方面感兴趣，而且以后想靠这个来谋生，对自己进行一些投资是有必要的。可是万一我学了又用不上呢，还耽误好多时间，怎么办呀？那你不试试怎么知道呢？人家刘一德都行，你怎么就不行了？我怎么能跟他比呀？你忘了曾经跟我说过什么吗？你说，谁都可以看不起你，但是你自己不能看不起自己。我什么时候说过这话了？那如果你是担心钱的问题呢，我这有。不要。你先别着急呀，我没说是给你的呀，就当是我借给你的，也算是我对你的一种投资吧。人还可以投资啊？当然能了。如果有一天你成了一个大设计师，然后等你上台领奖的时候，你就别忘了感谢我一下就好了。那行，如果真有那么一天，那我上台了，我就要说，感谢我亲爱的先生，在我最失落、最孤独的时候，在我身边鼓励我和支持我。我一定要这么说，行吗？什么先生？曲和先生。好，那就一言为定。行，就这么说定了。哎，不过我觉得你刚才的建议还是挺好的，但是我需要再想想。我尊重你的决定，但是记住，如果有什么需要，一定告诉我，我全力支持。谢谢。各位，打今儿起呢，你们就算是我路路通的人。不，暂时啊，暂时的。原来谁跑什么价，还跑什么价啊？咱们这工资、提成、待遇都不变，那咱们就拿单子出发。接着，谢谢陆总。谢谢陆总，谢谢洪总，谢谢陆总，谢谢。哥儿几个好好干啊，跟着陆总好好干。陆总那边都是新手，咱公司就当做好事儿，帮陆总带新人。等我回来，请大家喝酒。该忙去吧啊。三儿的事儿查怎么样了？他能干什么事儿啊？听说换一老大，现在干这个。开麻将馆。钟哥，你可真逗！你听说过黄鼠狼开店只卖鸡蛋的吗？我有点明白了。做得大吗？不小，听说北京城里数一数二呢。行了，这事儿你别管了。我离开这段时间呢，你盯着掉老陆，订单只是暂时给了他，这车和人都是咱们的。等我办完事儿回来，我们还得接着干，可别被他都弄走了。他要再敢耍花样，你随时通知我。好，我知道了，我盯紧他。钟哥，你到底要干嘛去啊？我要干件大事。多大呀？小姐，那个招生简章能不能给我看看？您是报考预考班还是提升班啊？啊？您是给孩子报还是亲戚？
都不是，我自己想报。你有基础吗？我也不知道我算不算有基础。那你先看一下这个吧。授课老师都是一些国外的设计师，就是贵了点。那你们这儿是怎么收费的1学期2万。？1学期要2万？这还是新学期打折价。这个班现在就剩2个名额，如果你现在不报的话，下午估计就没了。你是报还是不报呀？我报，我报。麻烦你把那个报名表给我一张。喂，你干嘛呢？有事吗你？哦，我想跟你商量一下，那个墙面的租金能不能过段时间再给你？说多少遍了？赚着钱再给我，不着急。没事，别再给我打电话了啊。喂，我最近也没得罪你啊。不，大哥。来瓶啤酒。好嘞。2瓶，我请。好。那谁？忘了，前2年在前粮胡同把我兄弟打开瓢，我还去局子里面把你捞出来。红中啊！哦，想起来了，洪忠，洪大哥嘛。不敢当，不敢当。来，你有什么不敢当了？我记得当时是我把那伙计头开了瓢，还是后来你把我给捞出来了。你这仗义。江湖事，江湖了嘛，还提他干什么呀？怎么样？这2年没少发财吧？甭提了。哎，玩2局去。不，我今天我太背了。你背呀，我比你还背呢。看看咱俩谁背。来，玩2局，走。玩就玩。曲老师，来了。这琴是谁的？哦，这胡淼的，他借你的？他送我的。我就说我背到家了呀，这公司没了，还欠一屁股债，打个球我也输。怎么了？你不生意做得不错吗？甭提了，被人阴了，停业整顿了。哎，你说平时没事儿的时候，巴结我的人多了去了，我现在才出这么大的事儿，你瞧瞧那些人的嘴脸，跟我见了鬼似的。没事啊，兄弟，这都不是事儿，挣钱的机会那多的是啊。有道是吧，兄弟？我知道你路子野，你帮哥们儿出主意呗。我那有个地儿，来钱倒是快，不过这事儿啊，得有点本钱，而且啊，还得有足够的运气。这本钱我有啊，三儿，这出来混谁不留一手啊？只要兄弟你给我指条明灯，运气好我不亏待你，运气不好我绝不怨你。到位。你不知道，今天你来之前，我连输那伙计输6把，你来了之后连输我10把。今天这顿我请啊，酒管够，绝对要喝到位。没带钥匙啊？忘带钥匙了。
家里来客人了。哎，曲老师回来了，快洗手吃饭吧。他怎么来了？我还想问你呢，可奇怪了，他一来，妈连厨房都不让我进去了，什么情况呀？我去看看。哎，你们快吃呀！阿姨手艺啊，简直绝了。曲老师，真羡慕你，每天能有这么好吃的菜。他才不稀罕呢。甭管我做多好吃的菜，人家就一个电话不回来吃了，我这一桌子就白做了。那你以后叫我呀，只要有好吃的，不管多远都能闻着味儿跑过来。行，以后我只要做好吃的我就叫你，你得来啊。谢谢阿姨。对了，你接下来的工作有什么打算吗？忘了告诉你了，我已经报了服装设计进修班，下个礼拜开始上课。终于决定了。你说的对，行不行都要试了才知道。哦，妈，我下个礼拜开始上课，可能就没时间回来给你做晚饭了。行吧，我也没指望过你呀。哎呦，说什么结了婚以后家里的里里外外事儿你全包了，你连饭都没做过几回。行啊，你们都忙啊，不是这事儿就是那事儿的，忙你们的去吧，不指望啊。这，那你服装市场那边会不会有影响啊？影响肯定是会有的，没关系了，反正生意也不好，顶多我下了课再去摆个地摊儿。啊？摆地摊儿？摆地摊儿可不行啊！你回头叫曲和同事看见了，说他老婆是个摆地摊的，脸往哪儿搁呀？那得多丢人呢！有什么丢人的呀？摆地摊又怎么了？那也是勤劳致富。我现在不也就是一个幼儿园的老师吗？我觉得我们俩挺合适的。我晚上下了班，我就和你一起去摆地摊去啊。管不了了是吧？行，你爱干嘛干嘛去。我眼不见为净。走，妈，吃饭没事。你别老这样跟你妈顶啊。你们好，我应该不用介绍自己是谁了。我今天来做这个客座教授，不是来带孩子的，所以我不会点名。你们爱来的就来，不爱来的就别来。丑话我说在前面，我很严厉，也很苛刻。想混日子的，可以从下堂课就不用来了，因为你来了也是白来。另外，我非常讨厌迟到。对不起，老师。不好意思，我迟到了。你叫什么名字来着？夏白露。好，我已经给你记了旷课了。可是我已经到了。迟到就等于旷课。如果你发现自己迟到了，就干脆不要出现。一个迟到的人是没有任何资格从我这学到任何东西的。老师，对不起，我刚才走错教室了。第二点，我非常讨厌别人解释，特别是打断我的话跟我解释。如果你有什么冤情的话，可以去人民法院申冤诉讼，不要来跟我说，我永远给不了你什么公平。你是要在那站着听课吗？哎，谁呀？我说你跟着红中，别的毛病没学会，这脾气倒是见长啊！我这不是忙糊涂了吗？佩姐，你找我有事儿啊？你们家不是停业整顿了吗？怎么这货车还在外面？还不是钟哥把老陆那老东西搞定了吗？哎，佩姐，你跟钟哥这么熟，你怎么会不知道呢？我要知道我还来问你啊！红中呢？我哪知道啊？
我都好几天没见着他了。他说出去办点私事，不让我联系他。哎呦，你骗我！哎呦，佩姐，我不敢，我真的没骗你。行，那以后有什么事儿记得告诉佩姐。佩姐，你放心吧，有什么事儿我第一时间告诉你。那我先忙去了啊。去吧，走吧。洪忠，有本事你就躲我一辈子。不好意思，兄弟，这是规矩，进去之前必须得搜身。啊，行。手机。不过你放心，东西放我这来绝对丢不了，丢一赔十。丢了买新的。行啊，三儿，够隐秘的这地儿。那绝对啊，安全第一。要不是看你着急用钱，咱又有交情，我绝对不敢把你往这带了。我进去之前我交代你两句啊，生死由命，富贵在天，是输是赢靠你自己了。兄弟帮你，只能帮到这儿。我懂，要不第一天出来喝。嚯！安娜，把资料发下去。好的。哎，算你倒霉，这个刘一德可是出了名的坏脾气。迟到还在课堂上随便讲话。如果你觉得已经是设计师了，没有必要再听我的课了，现在就可以出去，不要浪费大家时间。老师，对不起，刚才是这样吧。虽然我通常不会无聊到去认识一些可能我这辈子不需要去认识的人，但我今天破个例，你介绍一下自己。介绍一下我自己啊。大家好，我叫夏白露。你的履历干过什么？我高中毕业之后，在商场卖过皮鞋，后来又在服装市场卖过衣服，我还在干洗店干过。听见了吗？就是这样一个人，也敢到处说自己是服装设计师。你们都给我听好了，今天我来这给你们上课，是因为学校给我的课时费高的我没有办法拒绝，但不代表你们之中的任何一个人出去就可以自称是设计师，你们都差远了。我最痛恨连点皮毛都不懂，就自以为是，甚至到处抓个照片的人。今天不讲技术，就谈谈艺德。我好好教教你们作为一个设计师应有的基本道德。疼吧？忍着点啊，轻点。明儿我就去找这家人去，就算病人也不能随便打人吧？哎呀，去什么去呀？其实也不怨人家，这家人吧，就一直瞒着这老头，没告诉他得的什么病，是我嘴欠给人说漏了。这老头一听自己得的是癌，这情绪受不了了，把暖水瓶打翻了。那也是他们的不对啊，不能说的话早点告你啊。人家就以为我是个干活的，就没把我当活人。行了，人家不计较，咱也就挺好了。行，算了。我看这活啊，你还是别干了啊。今儿是烫伤啊，明儿还不定怎么回事呢啊。没事儿，哎，以后把自己嘴闭严了就行了。
哎呦，你看这双手啊，本来是种弹钢琴的手，现在用来端尿盆了。哎呀，还说这些干什么呀？赶紧上班去吧。爸，我回来了。啊，你吃饭了吗？一会儿还有课呢。这死孩子，你说，2个人坐在这儿问你不问我，什么脾气，还记仇？行了行了，你还是顾你吧啊。好了，饭在锅里呢啊，我去上班了啊。啊，行行行，哎，半夜饿了你就买点吃的啊。好的好的，走了。慢点儿。我重新来。算了，休息会儿。是不是有什么心事？没事儿。Hello everyone， 外卖到。你过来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我问你，你和家宝现在什么关系？朋友啊，就这么简单？就这么简单。好，我暂且相信你。还有，以后不要再来找我。我不知道是什么地方做的让你有些误会了，但是我已经结婚了。就算我没有结婚，我也不会喜欢你，明白吗？不明白。我是来找家宝的。我警告你啊，家宝现在正在考试前的准备阶段，这段时间对他来说非常重要。我不希望你来影响他。把你送他的琴拿走。够男人。干嘛呢？知道学这个没出路了，现在开始找工作了。不用你管。我跟你说啊，当服务员啊，又累又不赚钱的。我这儿有个好的工作关照你，要不要？什么工作？总之就是特别适合你。但是呢，你得帮我个忙。你又想干什么？你放心啦，我不让你干什么，我就是想让你告诉我呀，你们曲老师啊都喜欢什么？穿衣用行，上到穿衣服的品牌，下到卫生纸一次用几格，你都得给我摸得清清楚楚，然后通通告诉我。你是想让我当奸细？怎么能是奸细呢？你本来就应该是我的人，这叫深入敌后。少废话，你干不干？你先干我什么活？小样儿，还挺精啊！他是你介绍来的？是，以前就认识。最近公司出点事儿，想老毕快钱。赢多少钱了？有输有赢吧，但是赢的比较多，差不多10万。我不会那么轻，这手太壮了。探过底儿了吗？探过了，开物流公司的。虽然现在公司被停业整顿了，但是货车还在，而且这2年应该没少挣，是条大鱼。那就好，是时候了，该怎么做你知道。放心吧，静姐，我心里有数。姐，三哥，这是今天收回来的钱，您数一下数，对不对？行啊，现在办事越来越上道了。谢谢姐。姐，我好几天没看见彤彤了，晚上你能不能让我带她吃个饭？你说你早这样多好，我不也省心了吗？三儿啊，哎，晚上把彤彤送我那儿去。好嘞。走吧，你收了啊。放心吧。
上回我要你们大家画设计图，你们的画我也都看了。不过我觉得简直浪费我的时间，尤其其中一位夏白露。大，坐下。这张就是夏同学的设计图，学名涂鸦，该有的都没有，不该有的倒是都做了。反面教材准备这么充分，我们应该谢谢这位夏同学。老师，我知道我可能画的不太好，但是你也没有告诉我这个设计图应该怎么画呀。你还挺有意思啊。我们这是成人讲座，不是幼儿园教人试表。你如果不懂，至少可以问问同学，可以上网查，可以去图书馆，有1万种方法。可是你没有，丝毫不顾及整个世界的规则，就把您的大作呈上给我。你现在难道是在批评我没有手把手的教你吗？不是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你如果觉得在这没办法学到什么，你可以走，没有人拦着你。在这就是当学生，就是要自己动脑子去讲，这才叫学习。你长这么大，连最基本教育都没接受过吗？安静！你们没有好到哪去。刚这话不止说他，全部重新做。怎么样，一菲姐？还不错吧？反正你这舞台啊，空着也是空着，这多好，现场演奏显得高大上。我是一直想找个乐队来的，可你听他拉这些曲子，是越拉越丧。这还不简单呀？你想听什么曲儿，让他给你拉呀。他不只会拉曲儿，还会唱歌呢，可好听了，我跟你说。一佩姐，你就帮帮忙呗。这个孩子呀，家里困难，就想赚点钱补贴家用。那行吧，谢谢一菲姐。哎，对了，你哥这几天忙什么呢？我哪知道啊，每天早出晚归的，根本见不着人影儿。哎，前2天回来一趟，拿2件衣服就走了。那你也不关心他？我问了，他不说呀，就让我别管。我哥那脾气你也不是不知道，我怕挨收拾。你要不自己问他？我才懒得搭理他呢。你怎么来了？你这样，别人把衣服顺走了，你都不知道。啊？我不是说了吗？只要一有时间，我就来陪你练摊儿。怎么样，今天生意？哎，还行吧，反正至少比市场好。哎，你在这坐着不合适，要不然你还是回去吧。有什么不合适的？看你还挺认真啊。必须得认真呀！这学费这么多交了，也不能白交吧？不上课不知道，一上课才知道我跟他们差距这么大。哎，老板，哎，这衣服多少钱呀？你看你过来，这个啊，100。什么？100块钱？哎呦，太贵了吧！这100还贵呀？我们这都是小本买卖，而且都是自己设计的，绝不重样跟外边。便宜点，50。别讲价了，看您这样也不是差那50块钱的人，是不是？您拿一件试试看看啊。停车！来，随便看看呀，随便看看呀。下车去帮我买点东西。什么？还要让我说第2遍吗？好的。冷吗？还好。这都是刚出来的新款。哦。哎，你要什么？我帮您拿。这衣服都是你自己做的？哦，不是，但都是我自己设计加工过的。你放心，别家店肯定没有。对，肯定不重样。给我这个吧。这件是吧？行，我给您包上。
谢谢。不用找了。啊。哎，谢谢啊。还碰到这种好事，不用找钱的。我问过他了，说是他自己设计的，改的款，看着还挺好。挺好，是哪好了？随便加点东西就叫设计，当这行饭这么容易吃啊？你喜欢你拿去。我一大老爷们儿也穿不了啊。那就给你闺女，走吧。好的。你还挺像回事的嘛。那当然了。如果我没有学大提琴的话，说不定现在还可以当导爷什么的。吹吧你就。来。这就是你说的靠自己啊！我花了那么多心血培养你，是希望你能站在最高舞台上，而不是去摆地摊。都是靠双手养活自己的，我没觉得摆地摊有什么不好。而幼儿园呢？你曾经是在最高学府教学，现在竟然跑到幼儿园，去哄那些小朋友唱儿歌。看来你还挺关心我的呀。怎么，是不是连幼儿园老师也不打算让我干下去？你这叫什么话呀？我是不想淹没你这个人才。人才。我就算再有才华，不是也得经过您的手，才能让世人知道吗？我这都是为你好啊，因为我不仅是你的老师，我还是你的岳父。对，曾经是。如果你今天能够向我认错，我还会继续帮助你，而且我还不必了。我真的觉得现在挺好的。我以为经过这么段时间，你会学得懂事，想不到你还是这么固执。如果您所说的懂事，就是放弃自我，像个风筝一样被您和翠瑶牵着走，那很抱歉，可能我这辈子也不会懂事。你怎么能这样理解问题呢？算了，过2天是我的生日，我请了一些圈里的前辈，当然还有我的学生。如果你还当我是你的老师，那你今天回去好好想想我今天跟你说的话，想通了就早点来。如果你还是这么固执，就只当我没有教过你这样的学生。哎呀，你说我们家曲和上辈子欠了你什么呀？好好的一个大学教授，跑去摆地摊了。妈，你就不能少说2句吗你？你都摆地摊了，我说2句还不行啊？是我不好，以后我尽量不让曲和跟我一块儿去了。你过来，你先回屋吧，没事的。妈，有话好好说啊。你坐吧。哎，我不单说他，我也说你。你说你怀着孕呢，那人多呀，熙熙攘攘的，再给你挤坏了。来，你看这个，这是几家医院的介绍。啊，我研究了一下，我替你挑了挑，我觉得妇幼保健医院最靠谱。但是这个医院吧，就是人多，所以我说呢，你哪天抽个时间，我带你过这个医院去建个档，要不然你以后生孩子排不上床位就糟了。行，我找个时间去看看吧。你别不当回事儿，北京这地方可不比你们家那个小地方，在大北京生孩子都得排大队。
知道吗？哦，我知道了。3个多月了吧？哦，你说怎么也不见起来呢？可能是因为我瘦，所以不显。你说你身体倒是好，这么长时间都没见你有什么反应？可能是因为之前生过疼痛，所以这回反应不太大吧。那个妈，我觉得有点累，我想先回屋休息了。行，回屋歇着吧。哎，那个我都熬了汤了，一会儿热热，你跟曲和睡觉前每个人都喝一碗啊。去吧。好，谢谢你妈。去吧，去吧。哎呦，我就是个操心的命哦。干什么呢？干什么呢？安静，都坐回原位。你们是都不爱听我拉琴吗？我喜欢听您唱歌。那你们想听我唱什么呀？我想听《喜羊羊与灰太狼》。我想听《爸爸去哪儿》第2集。我想听《巴啦啦小魔仙》。好，不是，你们刚才说都是什么呀？转基因的多，转年轻不好。你陈子不错，别看长得难看，还挺新鲜的。阿姨，你看这萝卜不错，咱们今天喝排骨萝卜汤吧。我从小就喜欢喝。你倒好养活，除了萝卜就是白菜。不行，小夏不能吃。为什么呀？我跟你说了，你别到处嚷嚷去啊。小夏怀孕了。怀孕了？哎呦，瞎嚷什么呀你？什么时候事啊？什么时候事跟你有关系吗？当然有关系了，怪不得曲和娶她，原来是因为她怀孕了。那孩子是曲和的吗？废话，那孩子要不是曲和的，我们曲和娶她干什么呀？真是。来，那有猪蹄儿，你不是也爱喝猪蹄儿汤吗？走，买点猪蹄儿。我真不行。哎，三儿，你给我拿2万筹码呗。不好意思，伙计，这有规矩，旧账不消，新账不赊，要不然你把之前的钱还了。还怕我还是吗？哎，你什么意思啊，三儿？不就几万块钱吗？我回家给你拿不就完了吗？哎，伙计，别生气啊！你别为难我，我还替人打工呢。走，我陪你拿去。哎，还怕我跑了他？不是，你别那么说话这是。就我能怕你跑了吗？就几万块钱的事儿。我正好搁这待着有点闷，想出去透透气，正好咱弟俩喝2杯。当车夫啊。行。哎呀，太假了！干什么呀你？我一进门给我行这么大的礼。你进来干嘛不敲门啊？你吓死我了！嗨，我们是俩夫妻，进门还要敲门啊？忘了。这什么东西啊？这是啊？干嘛呢？假肚子啊！笑什么呀？我没往那方面去想。你好意思笑，好意思笑，我都急死了。咱们都已经瞒你妈瞒了3个多月了，你妈一直在问我你怎么不显怀，怎么不显怀？你叫我怎么回答？我只能每天骗她说因为我瘦我不显。可这都已经3个多月，我再不显我就是有问题，你知不知道？咱们怎么圆这个谎呀？哎呦，我觉得还挺好的呀，这个那就先凑合着用呗，到时候我再想想办法。我就说嘛，人千万别撒谎，撒一个谎要用100个谎去圆这个谎。哎，对了，你听过那个什么喜羊羊和灰太狼吗？啊？这儿，来，数数。不用，我还信不过你吗？喂，何无洲，你说你烦人吗？你想见孩子，你找静姐去，你找我干什么？我是你孩子保姆吗？
烦死了！哟，蛋儿，有孩子了？我想有孩子得有人给我生才行。你别给我提孩子，提我就烦了。哎，咱不提这事儿，喝2盅去，喝完翻盘。走走。好听吧？没觉得。什么没觉得？现在所有的小孩都特喜欢这歌，你连这都不知道？我是真不知道，看来我真的是 out 了。哎，你真的决定就当幼儿园老师了？